幸福的方向，我们要扛过多少孤单晚上，才能做完了，躺着，想妈妈去接手洗脸，好吧？心跳在感应着同样频率的荡漾，期待在某一秒碰撞。接好水了，洗脸啊，过来看看，洗脸啊。哦，几点醒了是吧？这个洗脸巾敷好。洗脸啊，好不好？乖乖在等着呢。你的袜子，你的手呢？换尿尿湿啊？不舒服是吧？啊，等会洗洗屁屁哈。啊，换掉。等会妈妈拿尿尿湿啊。我们可以出院了，回家喽。今天回家啊，等爸爸来接。妈妈去接水啊，你说拜拜，拜拜。我这水也到了，接水回来了，针打上了。有点拉肚子，给他开了点这个药。打针了，回家了。痛是吧？我吹吹好不好？爸爸来喽，爷爷来喽。
按摩按摩呀，是吧？这边这边这。他就喜欢抖抖。抖抖又开始了哈。那天他直接给扫地。什么东西？有2个消息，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。什么消息？你先听哪一个？那肯定好消息啊。好消息，手机摔了，没坏。哦，那坏消息就是摔了手机呗。坏消息屏碎了。谁摔的？你还好意思说？你跟我。然后我搜了一下，换个屏要3800。哦，怎么换个屏3800？你是哪那么贵啊？舒服的很呢。很喜欢这样。哇，以后给小杨买一个这个马甲。今天换马甲了哈。你做完出去玩好吧？你要不要给他安排一个回来？不是，我说买一个这个马甲当导演服务。那时候一过来就说给杨抖抖。这个是排痰的。他都知道那个这个我跟你们就跟开挖机一样的，知道吧？那打火头里看几个内脏都是错位的，知道吧？对。因为这堵了风。要好歹1台都给你1直抖了。还想抖，不能抖那么久了。给它放这里玩着吧。放这里啊。你再把推出去。推出去。对。穿衣服了。上床穿衣服。穿衣服出去玩，出去玩。穿衣服了啊。这拔了吗？拔了，早上打了那一个针，打完那一针就拔了。哭啦？姐姐哭了是吧？弟弟哭了，弟弟哭了。他爷爷啊。你这话说的。哪有让我的？天天说这些话，真的是都没办法接，跟你说。爷爷在这。我打电话。走，给我带回去来。退房啊，不是退房，这就是退房。退房，以后都不要来了。下班了吗？你应该下班了。我说你10点过来，然后他说那应该下班了。这是你的药是吗？还有吗？来看看，花了多少？总共花了4000是吧？然后报了3天多。对，报完以后1500。出院前再做一次绘画，总共花了4000多，然后报了3000多，交了1500。做绘画先。你跟爸说一下嘛，叫他吸烟呗。你看他很疲惫耶，就是说不要在孩子面前吸就得了，是吧？看爷爷好疲惫啊，好困的爷爷。再去抽一口烟是吧？反正不在孩子面前吸就可以了呀，是不是？没有要求你要戒掉。要睡觉了。他早上很早就醒了。我是宝宝。不走还得拿东西。抱抱哪里？哎，拿盆吧。帮妈妈扔垃圾桶。好，走，我们走，出去走。那卡？卡我不知道，你刚刚拿的。我放到被子上。被子上没看到啊。先看一下卡在哪。拿完东西了啊。走。爸爸牵。爷爷抱啊。走吧。拿哪个被子吧？再拿一个盆，那个给我啊，给我。那衣服给我吧。慢点啊。先把东西拿去车上吧，我去拿药，开了雾化的药。跟爸一起去车上啊！等会我就过来了。开了点做雾化的药，回去可以自己做。干啥呢你们？有没有想我？你有没有想妈妈？想。是不是真的很想？弟弟不愿意了，出汗热了，弟弟吃醋了。巧克力也是垃圾食品。对，不能吃啊，不能吃，知道没有？你看它是热的。
死了，跟你说。后面呢？啊？有一个黑色吊车，有一个黄色吊车在那后面呢。哦，妈妈刚刚看到嘞。宝宝，有没有想我呀？想我了没有啊？真的吗？骗子，都不想了，想我亲我一个，亲我一个。那是什么？太阳。太阳啊？喜欢太阳吗？太阳是什么颜色的？想睡觉啦？抱，这也要抱，这个等会也要抱，是不是？不是，我照着看。那你抱着弟弟。好，这3个小宝贝。我们3个小宝贝都养吧。想睡觉就睡吧。大包包。羊，闭眼睛睡觉。闭眼睛。闭眼睛。他叫小羊睡觉。大地的真使劲。真使劲，他装的。羊闭，一到家就放烟花了，是不是？没了，弟弟拿给爷爷。要把这2个都放上哈。你要干嘛呀？我这干完都没了。啊，厉害，你也赶完了。你也赶完了，月也赶完了，你小心一点啊。对不了，对不上去。永远就咱这时间不够。妈妈。我的香菜长大嘞。变黑了，叶子都变黑了。你俩进来干啥呀？不然踩我的菜哈，不可以踩我的菜哦。不然等好好就在这里看我的香菜，哇呀，变黑了，感觉过年后就可以吃了哈，羊，是不是？你想不想吃菜菜？哦，你的衣服怎么脏了？还有我这个叫什么莴笋啊，油麦菜。还有我这个豆苗，这个豆苗也可以摘了，这个豆苗长了好多，可以摘了吃火锅嘞，可嫩了。羊，我们摘菜好不好？摘吧。哇，这个豆苗够一顿吃的，好漂亮啊！好久没管它，下了一场雪就没有管过它了。月爸，可以吃豆苗了，吃火锅，摘豆苗，晚上吃火锅。小羊在摘豆苗呢。哈，走，我们出去。毛毛走开。哟，爷爷搞得这么漂亮的，哦，你看那个，还买了一针橘子，哦，这搞得真漂亮哈。爷爷又买鱼了，是不是？又买鱼了。啊。爷爷给换尿不湿啊。你没说泡澡会难受啊？我跟泡那个澡，我不知道啊，整个人昏沉的，然后喘不过气来，然后就赶紧出来了。是不是你泡太久了？我不知道，就是在里面搓澡啊，使劲搓啊。我就搓了1个多月。太难受了，现在。这个。赶紧出来。可能跟我中午没吃多少的原因吧。饿的。早上。中午就吃了一点，早上也没吃。那应该是饿的，这2天辛苦了。然后进去泡澡，泡了应该有半个小时吧，然后就难受的慌，就赶紧出来了，不然我就得倒在里面去。谢谢。倒在里面这种就可以叫月。有一个贴心的大闺女，还有一个贴心的月爸。谢谢你们俩啊。谢谢。吃一个吧。就想吃真吃的，是不是啊？吃一根羊在上面啊。你咋上来啦？你咋上来啦？啊？他应该要说你没事吧？他刚才跟叔叔你动过了。我读了说的有点夸张哎。被子干了吗？应该还没干，等会吧。怎么啦？
饼干呀。面包。哦，面包呀，不管吃哈。对，这是妈妈的。妈妈头的吗？不可以干电视呀。不可以啊，我要去吃饭了。你先拿上去。妈妈吃干头快吃饭去了啊。这是我。这个不能吃，这个是辣的。爸爸给我拿的呀。对呀。哟，这两咋了？喝茶，还抱那么紧呢？你俩真会享受。你听吗？要下来。下来。这么委屈的吗？还打嗝了。把皮夹着。把皮夹着这个。别讲话一点，你看这手指头。但是杨总真帅。咦。慢点，慢点。哟。这给孩子做的呀！哎呦，这还给孩子做的。你把两个脚，你把脚踩这里就好了。哎呀，好搞笑！呀，快追姐姐！哎，追姐姐！